女人第一次不穿内裤回家，就被男友发现。女人把男友绑了起来，并在他嘴上涂上强力胶水。她用手轻轻地捏了捏，感觉格外的口弹。随后，她又拿出准备好的针线，在男人嘴上绣起了春宫图。痛，太痛了，心痛，比菊花裂开还痛。更残忍的是，女人烧掉了男人的小森林，她的坤坤也被烧得一干二净。最后，女人才拿出大砍刀，开始帮男人刮骨疗毒。女人把割下来的肉放在锅里爆炒、油炸、蒸煮、煲汤，一顿可口的美味佳肴就这样做成。女人把左邻右舍叫到屋里，让大家分而食之。一桌人吃得津津有味，对女人的手艺更是赞不绝口。就是这个味儿，香香的、脆脆的、嫩嫩的，但他们却不知道自己吃的是啥子。但奇怪的是，房东先生却一口没吃。原来他对女人的所作所为一清二楚。房东最大的癖好就是偷窥租客的私生活。他在出租房里安装了摄像头，监视着租客们的一举一动。第一家租客是一对父女，但父亲看女儿的眼神处处透露着异常。第二家租客是一对可爱的恋人，菊花残满地上，你的笑容已泛黄。第三家租客是一位中二病患者，他时常幻想自己有穿越的超能力。第四家租客是可人的潘小姐，那魔鬼的身材，还有那浑身散发的致命魅惑力，都让男人们对她肃然起敬。烧，太烧了，红烧。第五家租客是猛兽西门老师，每到夜半时分，他就会做着奇怪的动作，一边锻炼着身体，一边用听诊器偷听潘小姐房里的响动。最神秘的是第六家白小姐，她的房间里摆满了行李箱，但没有人知道里面装的是什么。房东悄悄潜进白小姐的房间，想要一探究竟，万万没想到，他却看到了红烧的一幕。女人把死老鼠放在尿里浸泡，然后塞进女孩的嘴里。随后，女人又绑来女孩的母亲，在她嘴上插上漏斗，用妇炎洁帮她洗胃。我操！我了个操！我了个大操！床下的房东看在眼里，乐在心里。他终于找到了志同道合的变态。经过一夜的深入交流，房东的邪性被彻底激发。于是他把魔爪伸向了楼里的租客。房东在抖音买了一瓶我爱一条柴，然后将蚊香放在里面浸泡。最后他把蚊香分发给楼里的租客。午夜时分，楼里传来哀嚎一片，有条件的开始倒龙入海，引火归元，没条件的只能望着吴姑娘干瞪眼。第二天，房东又把钥匙放在西门老师门口。西门老师捡到钥匙后，第一时间打开了潘小姐的房间。他虔诚地端起高跟鞋闻了闻，脚臭的味道是真的臭，胖臭。最后，房东将宅男迷晕，把他拖到了妖姬和一童的房间。一童回到家，看到宅男睡在自家床上，误以为是妖姬背叛了他。哥哥，你为什么要背叛人家？人家哪里比不上他？无耻的机车男！讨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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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愤怒的一童拿起螺丝刀，准备跟妖姬同归于尽，但在拉扯间，螺丝刀意外插进了一童体内。妖姬害怕事情暴露，会摊上牢狱之灾，于是他在野外挖好土坑，准备把一童掩埋。可他前脚刚走，房东就再次把宅男迷晕，并把一童的尸体藏到了他的房间。与此同时，西门老师再次来到女神的房间，准备干一件大事。他虔诚地跪在马桶面前祈祷，死再多一点，死再香一点。吃完屎的男人感觉意犹未尽，他开始闻女神留下的脚臭，还在床上感受腐臭的味道。烧，太烧了，红烧！就在这时，女神突然回家，听到浴室里的水淅沥沥哗啦啦。男人突然感觉自己又行了，他又行了，他又行了。好消息，好消息！他不是一个只会偷窥的老总，他是男子汉，男子汉。与此同时，妖姬在宅男的房间里找到了一童的尸体，两人害怕坐牢，便决定分尸。而另一边，房东把老王的女儿绑好，放进了西门老师的衣柜里。西门老师运动完回到家，忽然听到衣柜里有微弱的响动，
他打开衣柜，发现了里面的小女孩。小女孩不停地哭闹，门外又有人在敲门。西门老师赶紧捂住她的小嘴，可因为用力过猛，妹妹活生生的被憋死。西门老师打开房门，发现正是前来寻找妹妹的老王。老王发现自己的女儿已经驾鹤西游，对着西门老师的狗头就是一顿暴扣，但他怎么可能是猛兽的对手？老王也惨被打死，痛，太痛了，心痛！西门老师已经没有了退路，他准备把尸体打包扔出去，可扔尸体的不止他一个。两伙人在走廊上巧遇，慌乱之中，一颗头颅滚了出来。西门怀疑是宅男把女孩藏在他家里，两人瞬间扭打在一起。看到楼里的租客彻底乱套，房东和白小姐对视一笑，不得不说，这两人是真牛逼，有了个大逼。